坚野智之。图片取自读卖巨人官方脸书。体育中心综合报道，读卖巨人王牌投手坚野智之今天先发对养乐多，主投六局失掉五分四分自责。巨人中场以0-6遭对手完封，坚野智之吞下开季二连败，连两场先发都掉五分。坚野智之此战首局就遇到乱流，被养乐多老将青木宣清敲二垒安掉两分，第二局再被山田哲人敲三垒安打掉一分。坚野智之在第五局挨了山田哲人遭阳春炮，第六局养乐多打线靠高飞牺牲打再得分。总计坚野智之今天用了94球，被敲七安，包含一发阳春炮，送出五次三振，失掉五分四分自责，吞本季第二败，至今防御率高达6.23，去年夺得以17-5防御率1.59夺得泽村赏的坚野智之，今年开季投球状况却不佳。养乐多先发布坎南 David the Chanan 主投八局送出六次三振无失分，拿下本季第二胜。养乐多打线全场有10支安打，青木宣清单场三安一打点。